油就 OK 了，小坦？不一定，不一定。因为有的像橡皮类的东西需要目测，需要用工具去挖看它是不是有破掉，因为有角度的问题。那可以有的部分是可以上油，包括这个合上头。那有的车子是上面有一个黄油嘴，是让你是可以重新填补油的。那你油不够的时候，它就有可能产生异音。对，所以底盘异音的问题很多，还是需要一些专业的店对顶起来，然后让你路上试试看。到底是避震器上座，或者是像之前庞德哥有讲，可能是板件啊上座龟裂，都有可能造成底盘上的异音。对啊，那所以如果只是有些人说上了油感觉好一点呢，其实就是比较轻微的状况。对，那只是减缓你那些杂音而已。那油有润滑，基本上它那些橡皮件、合上头关节。那些都可以减缓它的磨损。其实像这些关节哈，我们如果用手去扳，你看像我现在这样扳，根本是扳不动的。可是如果有故障的拆下来啊，那个就是领后吼哈。所以那个声音都是从那个地方跑出来的。那早期有一些车种是有黄油嘴，你可以打黄油进去。那现在因为其实那个不符成本，所以现在车子比较没有这种打黄油的这种合上头。那就是防尘套做得好，里面的油一直不包含在里面。所以其实这里面现在这些黄油很多都用的是所谓的耐高温的细黄油，跟一般我们传统那种黄油又不太一样。所以这些东西就是变成说你在开的时候，其实就套这个庞德哥刚刚讲说这个点火线圈啊，如果说一根坏了，其他也差不多了。你想想看，你车